今天做一个无糖桂花糖浆，这个做法特别的简单，关键是要有阿洛酮糖。阿洛酮糖目前在国内还没有进入食品的范畴之内，所以不太容易买，不过方法可以先学起来。阿洛酮糖加水，小火加热，当阿洛酮糖完全溶解之后，可以看到液体变得很清澈，这个时候撒入鲜桂花，继续煮大概2到3分钟，也不要煮得太久，之后倒出放凉就可以用了。这个应该是最简单快捷的桂花糖浆的做法。如果没有鲜桂花的话，可以先用热水把干桂花泡开，之后再加入阿洛酮糖，小火炒几分钟。因为阿洛酮糖基本上没有热量，也不升糖，所以热量表和营养成分表就不放了。